大家好，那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主题，这个主题呢叫做数位精熟学习之教学策略，那英文呢我们把它翻成叫 Teaching Strategy for 这个 Digital and Mastery Learning。那为什么要来再学这一章呢？因为在我们前面讲过相关的这一个Learning Objectives 的时候，我们需要说有一些在现场进行教学的一个实施策略，那跟一些相关的这一个理论让我们有所依据跟相关的这个整个运作的一个机制这样。好，那我们就来看那主要的话就是说所谓的精熟学习，这个精熟学习还是一样就是按照 Bloom 那因为这些教育专家他们这个几乎花了大概应该是至少有超过50-60年以上的这一个贡献那这个中间也经过很多学者的不断的改良这样但是中间主要的一些精神还是这一些精神所以我在这边呢再来跟各位做一起的探讨。所以布鲁姆他认为这个学生学习成绩的差异，因为我们很 care 学生整个学习的一个成效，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学生的这个成绩的差异有没有主要是每一个学生提供相同的一个指导，也就是说他可能坐在一个教室里面的时候呢大家都听同样的 topics 那包括呢开始上课下课那几乎同一个时间呢都在这一个之下学相同的东西这样。那可是每一个学生有他的一个个别差异，所以因此这个就会造成说在学习上面的吸收程度呢，每一个学生呢都会没有办法同样的一个效果这样子。所以因此呢这种情况之下的话所以怎么办呢所以在这些教育专家的一个努力提的各种不同的这一个策略之下，那如何来补救这个个别的一个差异呢所以因此呢就必须要想办法所以缺乏，所以在刚刚讲过相同的指导跟相同的学习时间呢，就会缺乏进一步的个人化的一个补救教学所以学生的成绩就随着年龄的增长怎么样而这一个增加，所以他们的差异性会越来越糟糕所以 learning is to 就是说 listening to teachers speaking at the same time 那甚至这个 same place 所以这个就变成说在这个学习上的困难这样那当然这些理论最后还是都可以把它延伸到我们去经营这一个非同步教学或同步教学这样那有这样的观念以后呢，我们就来开始看看 Bloom 那他们当初所提出来这些这个精熟学习的model， 尤其我们现在在做深度学习有没有很 care 这个 learning model 那包括现在大家看到什么 ChatGPT那 GPT 也是一个 learning model 那他们已经有一定的特定的一个模式，那是给机器在认的那我们 human being 呢尤其是学生来讲的话，我们怎么看到我们的精熟的学习模式那主要这个精熟学习的模式呢有包括怎么样呢透过小步骤的教学所以第一个要小步骤的一个教学，那第二个的话就是必须要给他有足够的这个练习时间那在这个练习时间要给他充裕的怎么样充裕的时间，那甚至就是说当老师这个选定的教材学生开始第一个 run 或第二个 run， 那他认的结果效果不好的是怎么办呢？就给他一个补救教学所以第一个我们要看看他的这一个 instruction就是说 instruction 就是在教学上面那第二个 practice要给他这个足够的这个练习时间那第三个就是说你要知道它的好跟不好的话，原则上我们还有一个怎么样 assessment 就是说我们会去检测它，就是跟它一个简单的测验这样，那后面就会来讲解这个 assessment 的一个结果到底怎么样。那在经过 assessment 之后的话，效果不好怎么办？所以我们就必须再给它另外的一个补救教学，就是说remediation 那这个都是整个这边的有关于布莱姆的相关的这个学习模式之下惯用的这些词项这些名词这样好，那有这样的观念以后呢，我们又去看了一下很多的教育专家所以你可以看到在很多教育专家发表的论文里面，他就会规划出很多的不同的一个操作模式这样那这里呢我就很快的把一些收集到资料呢做一个简单，或者再做一个简单的改良。
那你可以看到就是说最主要就是第一个就是说在你可以看到我这个图形里面的最左边有没有？最左边这边instruction with learning objective， 就是说我们教学的时候一定当然先设计教学目标教学目标，所以我们在前面讲过，花很多时间去研究所以布莱姆他们在当初这一个设计这个的时候很重视这一个学习目标这布莱姆或布鲁姆那干脆我们练英文好了 Bloom 好，那第一件事情就是说，当他进来又会做一个叫 formative 的 assessment， 那 formative 的中文就把它换成叫做形成性评量。那后面呢，我还会再准备1-2张投影片，针对这个地方跟各位做一个探讨跟分析。那顾名思义 ，formative 就是让他的知识能够形成，就说我已经开始教学那也有我的一个教学的一个目标，那就开始进行教学。那进行教学的时候就发现怎么样呢？我也做了一个小单元的教学完以后呢，我就做了一个做一个这一个形成性评量，就看他的 know how 是不是已经形成了。如果说 high 形成那个精熟度很高，我们就跑上面那一层叫做就给那 enrichment 的 activity， 就是说再给他一些更增强更好的一个相关的教学活动。好，那这种学生就表示是非常不错，学了一轮以后就感觉很好。那如果说不好怎么办？不好怎么办？就是说我们就会有一个 corrective， 比如说它的形成性的那一个精熟度不高或者学习成效不高的怎么办？我们就会再走下面这一个你可以看到黑色特别 emphasize 叫 corrective 的 activities。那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我们就再进行 B 第二次的这个形成性评量。那万一 OK 的话，我们就准备进行下面的教学。那如果说不好的话怎么办呢？不好的话，我们就必须进行最右下方的那个图，它叫什么？它叫做 remedial 的 activities， 就是说必须要给它一个补救教学的这个相关的活动。那如果说补救教学完了以后呢，它 getting better 没有，就会回到右上角，我们就给它一个 instruction with learning objectives， 也就是说我们又有另外一个新的这个学习目标。那其实学习目标我们一般来讲的话，它会对它的能力指标，也就是说第一轮的教学能力指标达到了以后，那不管是经过1轮的教学2轮的教学之后呢，学生达到精熟度，或者说我们经过这个补救教学让他达到一定的那个精熟度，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 switch 到下一个这个教学目标去进行其他的一个学习，这样所以这个就是在 Bloom 这个他们设计这个精熟学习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关键，这样好，说看起来说也没有什么太困难当然让老师们呢大家能够用这个 Bloom 当初他们所规范这样的一个模组化的一个教学机制呢来进行一个完整的教学。好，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来解释刚刚讲那个 formative 的 assessment。那 formative assessment 很明显就是说，在这个图里面你可以看到有一个简单的对话，你可以看到这个很简单的对话。这个很简单的对话就是说，我先把它那个整个定义定清楚就是说形成性评量测验小单元的学习是否达到一定的一个学习水准，这样那如果说没有达到这个学习水准的时候怎么办？再回头的学习一次，直到熟练为止。那为什么小单元？因为大单元你很难可以反复的这个教学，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其实这种形成性评量或者说这一个精熟学习很适合远距教学的这个非同步的一个实施，这样所以比如说老师就是发现他学不会，就问他说 say again， 叫他怎么样，叫他再讲一遍，那就是 repeat 的这个跟学生互动这样。所以形成性评量就是这样的一个状况，有没有？那万一学生就讲说 I really don't understand 怎么办？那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就必须怎么办呢？就必须要把它这一个补救教学所以如果学生学习成效一直无法达到精熟，就必须准备给予补救教学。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所以这个formative 的 assessment 这个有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要告诉学生，这个不会把你列入成绩所以形成性评量不列入学习成绩那仅提供学生学习成效是否以这一个形成的的一个参考而已。那要给他鼓励，就说老师给他，比如说我用一个
纸笔的测验让他练习这样嘿。那这种练习之下发现不好再练习，不好再练习，或者当面1对1跟他怎么样 talk 你用题目去问他，那学生就跟你答，那不好的话你就跟他不断的互动所以这个形成性评量有很多不同的机制出来这样子嘿。那在远距教学里面的话，它如果各位有机会去这个，因为我在这边没有给你们一个比较明确的操作我们在网页上面可以看到送教育部认证常常会做2个动作，它上面会有一个练习，那有一个作业嘿。那练习的意思就是说叫他不断的去练那练一次不 OK， 那他会在 random 再产生那一个答案再给你再练习，那直到你达到那个都会了以后呢，他才会让你怎么样再进行下面的学习。那学习之后呢，他又会给你作业，那作业就是所谓叫总结性评量，要算你的成绩这边就特别跟各位讲一下，就是说形成性评量要告诉学生，这是给你练习机会来看你的精熟度是否达到这个整个学习的目标要求的那个能力指标是否达到这样嘿。那这样的话他就是不断的反复练习之后，那给他鼓励那他就有办法怎么样把这个东西的精熟度把它学会这样嘿。好，那这样的话，所以呢我再做一个很简单的整理就是说这个 formative assessment of learning process 就是说 small piece of learning material， 因为太大的 piece 你就很难怎么样，很难去 control 它的整个反复的学习行为这样所以 repeat until student can be mastery所以呢 teacher use 这个什么样呢这个 paper and pencil test or interactive quiz 就跟他互动的那个问他的东西to confirm that the student have learned the 这个单元这个 module 或这个 unit， 所以这整个是一个还蛮有他的一个什么一个老师要很有耐心那当然如果说用这个同步远距就比较又像一般的教师教学，那非同步就可以给他控制让他不断的去练习这样嘿所以那还有一个就是说你要知道什么叫做 summative， 那 summative 的话中文就换成叫做总结性评量或总结性评估，那这个就是主要是用来干嘛，用来在课程单元，就说用在于课程那这边就出现几个英文单字没有关系就用在于课程单元还有学期学期有没有专案，或者说这个学年结束的时候在定义的教学学习结束时评量学生的这个学习那技能掌控跟学业成绩。那总结性评量 anyway 就是说他定期的作业、定期的小考、期中考、期末考等等有没有，这些呢都会要来检查他的学习的一个成果，学习的成果这样所以在英文里面就讲说这个 summative assessments are used to assess 这个 student learning skill learning 还有那个 skill 的那个 mastery 那 and 什么 academic achievement at the end of the defined teaching term 就是说在定义的这个学习的一个单元内 at the end of the program， 那这个 program 可能是他教1个礼拜或2个礼拜或者某一个单元或某一个课程或某一个学期或某一个专案或者说这个整个学年这样种种的那个阶段性的它都有它的一个这个测验要求它的成绩，那用来评量它整个学期最后所有它的表现的那一个成绩的那个评估这样嘿。所以这个就是有它的一个蛮不错的一个规范这样嘿好，那所以呢最后呢一样还是希望同学们老师们来看这个节目的时候呢能够也做作业嘿，比如 compare the difference between the formative assessment and the summative assessment， 那刚刚我已经都把答案讲过了，只是说你有认真听的话，那因为一般我们在学习这个精熟学习就问到这个常常要了解这2个词这个形成性评量跟总结性评量，那主要是形成性评量是帮助学生精熟度的达成，那总结性评量就是一般的考试要让他评估他的这一个整个学习的一个点点滴滴的那个整个学习成果嘿。那最后第2个题目就 give a couple of example how to conduct formative assessment， 就是说你如何去引导那个这个 formative 的 assessment 那当然不一定是老师跟学生的互动，那学生之间的互相评估种有没有，那反正就是说如何辅导他能够达到他的精熟度的相关的这一种
这样的一个测验检定的话，就叫做什么？就叫做形成性评量。好，那我们这个单元呢，就在这边先结束。那后面呢，还会持续有几个单元来继续努力学习这个精熟学习的相关这一个议题，这样好。